拉丁上部单脚转，你转对了吗？转的这个过程中，在没出脚之前，它其实一直是在主韵律旁边的。等到转完到这儿之后，再到新的出腿。啊，你不要想着一边转一边出这个腿。发二转完，上部再转，再来。你知道怎样把后背运动起来吗？后背在这个运动过程中。要动起来，不能只是脚，只有脚。这里身体放下去，这里是有连接 ，S 是有连接在一起的，连接，连接，连接。连接。